大家好，我是派妹，欢迎来到派学院频道。在节目开始之前，请大家点击订阅和小铃铛，您的鼓励是对派妹最大的支持，谢谢大家。派是什么？是一场革命，是一个新时代开始。派是一场全球的金融革命，派 Network 主网的日子就要到了。在临近主网这些天，派背后的神秘人物开始浮出水面了。各位先锋们，在前几期节目中，我们介绍过一位台湾人，你知道这位台湾人是谁吗？他的名字叫乾隆，他是中国前央行行长周小川的学生。乾隆在中国有个非常重要的身份，数字人民币 DCEP 推广大使。今天我们一起来听乾隆老师告诉我们派公链的背后秘密。在整个全世界能够连见到这样的一个 Nicholas 博士的这样的一个全球的一个巨大公链系统。那这个巨大公链 Web 3.0 呢，我们从2009年开始应该说已经正式着手在研究了。当时博士是一直在耗时的这样团队，那我们当时是由我们的犹太家族来全力支持的一直到这几年来一直都没有变。那我们都知道犹太家族掌握全世界非常巨大的财富，所以呢这一次是整个不让漂亮国来做到专没钱。所以很多人说派是漂亮国做的，其实不是，是结合全世界所有国家的一个战略部署。那我们都知道，我们在我们的天朝拥有全世界来自1000多万名的派友，是我们国家最大的战力，对吧？那所以由此可见呢，国家对于这样的一个行动也非常给到支持。那我们都知道，这个 DCP 央行数字货币 DCP 呢，目前从2021年开始的深圳理想罗浮开始，我们就一直持续不断的在做测试，一直到今年的北京冬奥结束之后呢，我们还是在做到一个叫做硬卡跟软卡。那硬卡的部分呢，就是您到时候只要在全国中国的各地的机场或是地铁输入您当国家的货币，就可以取代一个硬卡，就可以使用我们的数字钱包 DCP。那我们都知道 DCP 是联动我们所有银行，包含中农工建、招商建设，还有邮政以及我们的中国移动、中国联通等组合的这些共同打造的。那所以由此可见呢，我们就知道国家这一次要打造的共同富裕的模式，就是知道有我们的存在。国家是一个很低调一直在做这件事情，然后呢派所有的这些行长才有资格来做到这样的一个培训。所以由此可见呢，我们就能够知道为什么会这一次云南会派我这样的一个小喽啰上台，是因为北京当局当时有一个大老板他过不来，因为疫情的期间，所以就派我上去了。那我就简单讲了6分钟的这样的一个分享。那至于我们这个派的生态呢，我们其实都知道，我们从去年到今年的2021年的3月14号在封闭式主网。那封闭式主网测试的就是 Web 3.0。那所以呢，我们当时已经有建设很多的节点，在全世界有很多的节点都来架构进来，所以我们是有给节点这样的一个分享，我们这个宝贝的这样的一个分润。我是说会有这样的一个扣的这个宝贝的积分，是要提供给所有全球的节点。那一直到我们今年持续的不断应用生态，我们的整个全球兑换货币的应用生态的数据测试机也已经出来了，就在 PyBuzzword 后面的一个，您点入那个生态，然后您输入那个网址，您就可以进行测试了。当然有人会说，那到底连接哪些货币呢？我们是连接了比特通证就 BTC， 那连接了其他的一些包含各国的法币等等。但是有很多人说，那到底最后的定价会以谁为主呢？其实在我们的范博士还是我们的 Nicholas 博士讲说，我将市场的价格交给你们全球的矿工，因为我们博士只占了全球 20%， 剩下 80% 来自于全球的矿工。那我们都知道，其实 Web 3.0 从区块链 1.0 的一个工作量证明开始，就是 POS 的这样的一个比特币挖矿，然后区块链 2.0 就是以太坊的 1.0。那以太坊的 1.0 呢，在 V 神上的这个以太坊的这个诞生上呢，
它是结合非常多的数字，所以呢大概有20几万种的这个数字通证在上面可以做到买卖。那近期呢，以太坊也在等着我们这样一个强大的生态来一起合作，来打造这样的一个 Web 3.0。所以呢，我们都知道 Web 3.0 就是真正完全去中心化。但是为什么要融入 Web 3.0 呢？其实它就是在整个 DeFi 去中心化，人人做庄家，人人做股东。在2018年的时候，就由大渔夫生态提出来，所以大渔夫是我们 DeFi 的这样的一个代表。然后接入又融入了 NFT 跟 DAO。DAO 的组织是什么？就是通证经济。所以国家呢，在整个 COVID-19 冠状病毒3年之后，全力打造通证经济。那我们的母币叫央行数字货币 DCP， 它只是一个我们国家的数字人民币，它是采用 MO 跟 M1 的融合结成，但是它可以连接跟跨所有其他的数字通证。所以呢，国家到时候也会来做到一个我们全球最大的公链。国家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其实他知道我们的宝贝就等同所有全球的外汇存底。那你想一想看，国家已经这么多年没有放款出去，他放点钱给你们，让你们去做生意，去做生活消费、旅游消费。所以国家在今年颁布了一条法令，要关掉所有的这些检测东西，同时开放明年168条航线在航空里面。当然我们的 Pay2Go 也已经对接好了我们全球旅游生态，大家到时候您就可以拿着宝贝到我们的合作的机场、酒店，还有去住宿以及做你们想做的东西。所以由此可见呢，宝贝是我们国家中国引领着全世界在整个 G20 峰会之后的最强大的经济命脉。而我们都知道，我的大老板习主席他讲了，为了要稳定一带一路经济全球的发展，我从2016年就在一带一路的商贸大使演讲了这样的一个模诵，在持续的不断宣传。而现在的一带一路有我的学弟跟学妹不断的持续的在拓展当中。而一带一路更是我们主席的一个得作，他要让全世界的经济复苏，要达到中国有8亿个小康家庭。各位老板，我要恭喜你们你们都是这8亿个小康家庭。因为我们都知道通证经济对接我们的宝贝之后，我们就已经融合全世界最强大的一个外汇存底模式，所以国家已经不同的方式派更多的这些人员去做学习。当然唯有学习你才能得到更多的知识。今天你的认知只能赚到你认知以内的钱，你赚不到认知以外的钱。为什么很多人会黑我们的宝贝？因为他们不学习，他们不懂什么叫做强大的公链 Web 3.0。 Web 3.0 的应用生态可以容纳所有企业的链感，可以让所有传统的企业能够复活活化。经过所有的通证经济，它能够将它的生态产业链对接到我们的 Web 3.0 超强公链。而其实为了我们所有的项目方进行不断的 1.34.2 版本最新的更动，只要您是像我们在海外一样，您绑定的是 Facebook 或是您的电话号码，全部近期都会接收到我们 KYC 的验证。同时我们 KYC 的验证采用最新的指纹系统加上 AI 人工识别系统，来达到未来防范这个账号是真的假的。所以其实由此可见，在整个项目方当中，博士他们这边在我们的全球管理员里面的这个群里面，我们也跟博士他们做到一个深度的融合的讨论。所以由此可见，近期会再开放 18%， 也就是将近600多万人。当然很多人最关心的是，那究竟哪时候会上这个开源跟主网？其实博士还是强调一句话，我们尽量的去做到好。当然我们也希望能够如期开网，大家心里都有一个这个数字，所以我们在此不提说，因为这些数字有的代表的是这是 Merry Christmas 美国的这样的一个过年，也有着说是代表毛爷爷的生日。那我相信这样大家应该都很清楚了，对吧？所以由此可见呢，我们就知道为了这一个布局，国家可是花了很多的心思，很多的心力，让所有的银行保密到家。而只说我们是对接央行数字货币 DCP， 那目前 DCP 我们经过全球的测试，已经达到900多个银行的这样的一个联动，就是全世界拥有900多个银行联动，然后将这个圆周率来进行到我们的 Pi Network 的这样的一个主流业务。
而为此，也为了都知道，我们最近很多的富豪因为共富经济的情况出逃到新加坡，带走了400多亿美金，但是不用担心，因为我们的宝贝全中国有1000多万名的矿工，所以国家很有信心，到时候这些富豪又要花钱购买我们的超级宝贝，让钱再回来中国，你说是还是不是呢？所以由此可见，我们应该给我们的一个祖国一个荣耀的欢呼，感谢主席不断的在每天一带一路为我们奔波成长。而我也代表周老师、小川在此感谢各位的支持。那以上我简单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收看。如果你觉得派妹今天的视频还不错的话，就记得点个赞、订阅、转发吧。我们下期再见，拜拜。